老头，别弄了，你看，我发现一个好幸福、好美地方哦，而且是我们老家附近的，有去踩个点呗。红头杖干啥？求婚啊？哎，走，那走喽，我开油车，你开电车，刚好测试一下这两台车的用车体验。行，老头，这里过去要300多公里，这个车行不行的？你看，充满电就390多，到了景区之后还有几十公里，随便你转都可以。真的吧？那肯定的。话是没错，但是总感觉被坑了。我现在开的这辆天籁呢是19款的，搭配的是2.0升自研吸气发动机，配上这 CVT 的变速箱呢，在这城市道路开非常的平顺。都说一产是移动的大沙发，这称号呢就是从天籁来的，因为它底盘的调教偏向于舒适，所以对这些颠簸路面的过滤呢还是挺到位的。这辆车的油耗也让我非常的惊讶，我定速100跑，表显油耗才5.0，跑高速的时候静谧性也还可以，几乎听不到发动机的声音。据前车主介绍，他用了5、6年，开了20几万公里，就座椅蹭破点皮，其他都没有维修，只是做了一些保养。这可靠性呢没得说，我感觉这辆天籁呢继续给我开个20几万公里也是没问题的。毕竟天籁这20年来对可靠和舒适性的研究不是白积累的。老头，你个坑货！干嘛？我这车都快没电了。没理由的，才跑了200公里。对呀，现在都快没电了，而且现在前面没有服务器，只能附近找个高速下了。哦，好，下高速，赶紧找个充电站。红哥，你个坑货！你不是说能到吗？现在开了200多公里，现在就要充电了。不应该啊，不是刚换了电池吗？我怎么知道你现在有1/3的路程嘞？哎，刚才这电池白换了，充吧。我去，还要充1个多小时，把那个天籁钥匙给我，你在等，我赔完了，拜拜，我不等你了，我先去吃烤全羊了。开电车跑长途呢，就这样了。你看，开个200来公里就要停下来充电1个小时。如果是碰到节假日，那就更惨了，还要排队。为什么很多人坐电车会晕车呢？第一个就是我们的油门响应会比较快，一踩马上就来了，反应不过来就是晕了，就是适应不过来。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动能回收，因为你一松掉油门之后，它就像是给你踩刹车，急加速，踩刹车，急加速，踩刹车呢，它是特别容易晕车的。不行，这台车呢，我才开100。这个电掉的好快啊，还有100多公里才到景区，不知道能不能坚持得到。就像刚刚过来的时候，续航直接打了半折，我感觉我再开快一点的话，可能40%都没有。看来我们长途出行的时候，还是开油车比较方便，省时又省心。哎，哦，还有80公里，等我1个小时。红头站，我们到了，好美啊！你看，特别是前面那个云，雪白的。这边有太空舱，那边还有蒙古包。今天晚上来看一下，想住哪里就住哪里。那边下雨，这边没下，感觉都不是同一个天，一个阴天，一个晴天。从山顶下来就黑了，你看，好大的雾啊！大伯，羊肉呢？啊，这里啊，这是真羊还是假羊？不会小猪吧？你见过佩奇长这样吗？佩奇有那么瘦吗？这是您订的房间哦，小智管家回家模式。哇，这么智能吗？关键是还能看外面的风景，你看这是全是玻璃，全景玻璃房。哇，这边还是全景的哦。还有一个更好玩的，啥？小智管家，我在。打开电窗。哇，这天窗都能打开呀？像不像那个汽车的那个天窗啊？差不多。反正这躺在床上都能看就对了。可以，靓仔。今晚呢我就住这个房间了啊。不要着急嘛，等会儿给你安排。来，今晚上这是草坪室，来，这啥？帐篷啊！我要住太空舱。那不行，我要住我的。我的。你只有他只能住草坪，你不要跳，跳也没用。来了。可惜了，你看下雾太大了，根本没办法彩排了。没事，明天早上再陪你。现在先吃羊肉。这样玩，你看没有高峰的。The next day， 现在是第2天早上了，你看烟雾缭绕了，没办法了，豆腐，别做溢出了，你看连路都看不到了。等一下，我不愿意，还不远了。哇，你这一路漏水过来啊，开！老头，赶紧帮我代修一下这车。你不会修啊？红哥，你帮我修一下车嘛，我在送小杰他们回家。门？红哥好，红哥好，红哥好，红哥好。哇塞，这有点多。哇，东哥你开奔驰啊？这是迈巴赫。我是不想带你，这车只有4个座，你搭个车吧。哇，这水都飙出来了。熄火。
这款车呢最容易烂的3个东西，第一个就是这个水管，然后后期呢它是改进了，用成胶管了，还有我们的一个水泵，还有我们的一个什么机油座，这3样东西是最容易坏的，还有这个水壶，水壶也容易坏。现在这个车已经5万多公里了，钱就得换。像这种情况，如果你在高速公路上面的话，那只能叫拖车了。给它前车做个检查，看一下要换哪些东西。这火花塞看上去还行，但是已经跑了3万公里了，也得换。小心啊，上面很多水的哦。哎，这里面都有水，有水痕，说明这个水泵也已经漏水了。还有我们这里这个地方呢，也是有水痕，这个水痕呢就是机油座老化了漏水的痕迹，这个也得换。还有这发动机的机胶胶，你看都已经那个长瘤子一样这样子了。你看这个就稍微好一点点，这个只凸了一点点。正常来说，它这个是平的，凹进去的，现在都已经凸出来了。看这个地方已经有水痕了，慢慢开始漏水了。像这种东西啊，一定要及时处理，它会漏的越来越大。你等它烂了之后，跟这样漏水那么大的话，又要浪费拖车费了。这款车的话，就是很多老鼠就喜欢咬这些线，藏在这里。这里不知道是不是比较暖和？你看，1个、2个、3个，再咬的话就报故障码了，然后就要救援了。这个就是这台宝马6万公里左右需要更换的东西。你看最贵的就是这个机油座，一般上都是这个没掉了。还有我们的水泵，水泵的话就是渗水。还有我们的这些，你看已经变成这样子了哦。现在呢，暂时它是没有漏水，但是你这个东西吧，基本上就是不用多久，它就开始漏水的了。你看，还有这些管，基本上都是漏水。然后这个机胶胶呢，就从来没有换过。你看这些油全部都已经开始漏了。我们买的这些东西呢，基本上都是原装的。我们现在开始装起来，先装机胶胶。最后提醒各位有车的靓仔呢，如果你的车子有漏水的现象，请及时的维修，不然后果很严重。今天我带大家看一下我们公司的同事都开什么车。这台是我们美女陆姐的，是21款 C260，当时买了32万8，今年的保险买了6300，开了2万5千公里，现在还值19个。这台也是21款的325i 耀夜，当时落地是36万6。今年买保险买了6000，然后这台公里数就有点多了，开了6万，现在也是19万不到。这台是23年的小鹏 PG 401，前款落地22万，今年的保险是6800多块，然后开了1万多公里，1年不到不见了10个。这台理想 ONE 就不讲了，太多故事了。这辆是20款的比亚迪汉 EV47高性能版，当时呢是买了30万，现在每年保险是5500。开了8万公里，现在还剩下10万。这辆是进口的特斯拉 Model 3长续航后驱版，落地呢47万，今年的保险是6000块，然后开了10万公里，现在也就剩下11个了。很多人都说电车掉价很厉害，其实啊，不单单是电车，所有的车掉价都很厉害。你看这台宝马，当年落地是53万，开了2年不到，现在的话也就剩下30个了。